吴淑珍是否入监，今天裁定。前第一夫人吴淑珍因龙潭购地案、陈敏勋买官案合并判刑17年半定验，今天将发监进行服刑评估，预计将有大批支持者声援。高雄地检署和台中监狱外，昨天都以围起拒马，气氛紧张。高雄地检署为了避免特权疑虑，要求吴淑珍从大门进入。法警昨天还特地推轮椅，模拟吴淑珍由无障碍波道进入地检署的到案情形。预计今天上午9点，吴淑珍将由儿子陈志忠陪同到高雄地检署报到。警方将出动360名警力，隔开数百名群众。吴淑珍报到后，先由检察官进行讯问，再由高雄医学院医师评估。若他身体状况不佳，台中监狱将派专车送他搭高铁到台中，住进培德医院。检方表示，据解送人犯办法等规定，吴淑珍无逃脱之余，也是老弱之人，解送过程中不用上手铐。若他病况稳定，就搭救护车，由国道警察开路，在警力一路接护下，直达台中监狱内的培德医院。院方会在3小时或7天内评估确认是否可收监。吴淑珍必须换上囚服住院。如果培德医院判定吴淑珍不适合服刑而拒收，检方就会裁定责付家人带回。陈信宇昨天脸色沉重，到牙医诊所上班，只表示前天已到高雄探望过母亲。陈志忠则发表声明，说无力也无意对抗公权力，只能无言又无奈地配合司法程序。他说母亲身体犹如风中残烛，但求上天保佑母亲平安。扁妹陈秀晶昨天也到台北监狱探视陈水扁。念总统目前为止最关心的一件事情，其实就是吴淑珍明天要发监，夫人是不是能够经得起这样子的舟车劳累？那也希望，那我们的法务部那边能够秉持着人道关怀的原则，那确实在做好一些评估报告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